光阴就像潺潺的流水一样流逝，青春也悄然远去。想想自己的童年，再看看他们的童年，这就是我们的故事。通讯公社到了，你下车吧。别回躲！一，别回躲！别回躲！二，三，四，五。哥哥，这是红旗公社吗？我要找我的哥哥，他叫王永辉。这里是红旗镇，红旗公社离这远着呢。哥，妈叫你回家吃饭了。你还玩耍了？你不玩了，我们就回家。哥，快点儿！去哪儿了？吃饭。你干嘛？妈妈，我在外面碰到一个野娃娃了。野娃娃脏兮兮的，在哪儿？在石头墙那边。你吃饭去。孩子，你叫什么名字？你家在哪里？
你饿不饿？别哭了，啊！走到我家。饿了吧？先吃，有啥事吃完再说啊。慢点，别呛了。把帽子摘了吧。它太脏了。你看他的衣服是不是没人管？原来你是女孩。啊，你帕大姐，这又是给谁改的衣服呀？哎呦，改的真不错。你都要把自己的衣服给改完喽。来，这是剩下的布料，弄收拾好啊。谢谢。孩子头上的病有多久了？好长时间了。看过医生吗？看过，可是医生说看不好。这么说你有家？孩子，先在我们家住些日子，等头上的病好了再去找你哥哥好吗？忍一会儿，孩子，马上就好啊！忍一忍。小朋友，你想出去玩不？他的情况太严重了，8成治不好，可能没有希望再长头发了。大夫，她可是女孩，不管花多少钱，也要治好她。我是没有什么法子了，要不你再到别的处看看，这病呀，得花不少钱呢。
你是不是又尿炕了？我裤子都是湿的，被子都是湿的。我没尿，你都尿了我肉子。好了好了，别闹了啊！这还让不让人睡觉了？大家都睡觉。都好吗？好。阿尔曼，给爸爸端盆热水。这里有好吃的啊！给你们分。给我一个，给我一个，这次去乌鲁木齐送牛还顺利吧？别提了，能活着回来都不错了。爸爸，我好想你。我也想你。他是谁呀？他去红旗公社找哥哥迷路了，我就带回来了。孩子，你有家吗？我明天正好去公社汇报，我带他去找家人。你看他身体这么单薄，让他在我们家留段时间吧。你看呢？阿尔曼，这孩子到底怎么回事啊？你怎么能把他带到家里来？你也知道，家里多一张嘴就是多一份欠账，还是把他送回公家算了。他还是个孩子，你没见他刚来的时候的样子。我告诉你，我不同意他留在家里。你是怎么想的？想什么？
这孩子确实没人管，不然的话他不会成这样的。没人管，咱们来管，我们又不多这一个孩子。不是我不同意，家里家常收留的孩子已经有10来张嘴了，这日子以后怎么过呀？既然老天爷让他来到这个世上，就有他一口吃的。我们不是有手吗？多干点活，不就什么都有了吗？我的安妮派呀，你看看她的头发，会传染给别的孩子的。一匹亮马需要个好的马掌，她是个女孩，没有头发怎么行呢？我先带孩子去看病。为了她的头发，让家里的孩子都饿着？孩子，先在这儿等我一会儿，我马上出来啊。你有事吗？有没有洗阳下水的活让我干？这些阳下水啊都有种，栽了多少牲畜都有数字。如果给了你啊，大家肯定有意见的。洗一套下水多少钱？牛的5毛钱，羊的3毛钱。对不起，安妮帕，下一次吧，好吗？对不起。哎，这不是安妮帕大姐吗？哎，张主任，你好。你在这干什么？啊，我这个孩子是啊，叫阿姨好。啊，你看张主任，那个你也知道我家的情况，我想在屠宰场找一个洗阳下水的活干。那找着了没有？没有。安妮帕大姐，我还有事儿，我就先走了。来，孩子，坐这儿，往那边坐一点。坐到一起。别管孩子们坐哪儿。吃自己的。吃饭。大姐，这是干什么的呀？
老是用你家牛车。这怎么好意思的啦？哎，大姐，啊，我听说你正在给一个流浪的小姑娘看头上的病。是啊，可总是不见效啊。我跟你说啊，大姐，我小时候头上也是长疮的呀，就是兽医给的药治好的呀。兽医？哇，我长高了，这是走。阿姨啊，阿姨，你看我！阿姨，你看我！看我呀！彩霞，头发长出来了，孩子，我真的长出来了。彩霞，阿姨，爸爸，爸爸，妈妈说家里没有面了。哦，好，你先回去吧。哎，孩子，你为什么不睡觉？我想哥哥了。好孩子，明天就去找你哥哥好吗？睡吧啊，睡吧。我明天再翻一次冰大板，往乌鲁木齐送牛。
孩子，要是你爸爸妈妈看见你长出头发了，有多高兴啊！怎么了？怎么不说话？有什么事说出来，总有办法解决的。爸爸很早就去世了，去年妈妈生病也去世了。我和哥哥不愿意待在继父家，就跑了出来。我怕你把我送回家，才不告诉你的。你愿意当我的孩子吗？你要我吗？要。妈妈。哥哥，哥哥，彩霞，彩霞，哥哥，彩霞，哥哥，彩霞，哥哥，彩霞，你长头发了呀？哥哥，你怎么不上学了？我想在这赚钱，赚够了钱去看你啊。你怕妈妈来接你回家？彩霞，你叫她啥？妈妈呀。彩霞，我可告诉你，我们只有一个妈妈，那就是我们的亲生妈妈。孩子，先用这个，等有钱了再给你换新的。阿妮帕大姐，阿妮帕大姐，大姐，张主任，张主任你好，请坐。哎呀，我不做了，你工作的事情我给你落实好了啊。屠宰场同意你去洗阳下水，而且你想洗多少能洗多少就洗多少啊！谢谢，太好了。不过大姐，我这还有件事儿啊，说。纳然，纳然，来。他叫纳然，父母前段时间出车祸，都去世了。我们一直在找他的亲戚，他现在住在我们家。可是，我要去乌鲁木齐学习，这个孩子，你能不能帮我照顾一下他？哥哥，你会弹吗？你会成为我儿歌吗？我爸会成为我儿歌。妈妈，饭好了吗？还没有，能等一会儿。哎呀，咋还不好？我都快饿死了。阿尔曼，来介绍一下，他叫王云辉，他叫……我知道了，家里又多2张嘴了。阿尔曼，阿尔曼。
安妮法，这是队里分给我的羊杂碎，给孩子们吃吧。谢谢。爸爸，吃饭了啊。爸爸，你看我们打的可以吗？妈妈，什么时候可以吃啊？别着急，马上就好啊。好吃，好吃，好吃。好了。
宇光大哥，哎，钱放哪？放那儿吧。妈妈，你快回去看看吧，我哥哥和王辉哥哥打起来了。这是爸爸给我买的，别生气的。别再生气了。阿尔曼，你们为什么打架？这是爸爸买的鞋，他要穿。我们要鞋，是阿姨说给我买的。是这样吗，妈妈？阿尔曼，我跟你爸爸都商量好了，云辉的鞋实在是太破了，该给他换换了。妈，我也要参加运动会啊！阿尔曼，你是哥哥，得让着弟弟。我只比他大1岁，妈妈。妈，啥时间开饭？就知道吃。妈，你真是个小牛犊子。妈妈，把鞋给云慧。啊？把鞋给我捡起来。不捡。捡不捡？不捡。捡不捡？哥哥，捡吧。它是个结巴。给我进去。给我捡起来。不捡，就是不捡。你是不是我亲生妈妈？你给别人做妈妈我都不怨你，可你还打我。阿曼，你打二曼了？为什么打他？就是为了那双鞋？我告诉你，你再不能为了别人打他。你以为我的心里好受吗？他也是我的儿子。我就是想来我们家的孩子过得好一点。为了孩子们能吃饱饭，我送牛时丢了一头小牛，我也差点回不来了。公社也不让我再去送牛了。你以为这样孩子会好吗？啊？你看看，家里只有9个孩子定量，现在有17个孩子，谁能吃得饱啊？再这样下去，孩子们的身体会垮掉的。但是我们总不能看着他们在外面受冻挨饿吧？吃的是少了点，但是总比没有好啊。以后再想想别的办法吧。你去哪儿？
你好，大姐。给你孩子吃吧。谢谢，谢谢。不用了，请坐，大姐，请坐。不用了，我走。哎，阿比包大哥，徐师傅，帮我把这几件衣服都改一下。啊，你家又来人了呀？哦呦，那我先走了。哎，好的。哎呦，怎么总是在改呀？哎呦！都烂成这个样子了。好，喜欢吗？喜欢。哥哥的衣服好好看，多漂亮！那然哥哥的衣服才好看。新的。王明慧哥哥的衣服好看，那然哥哥的才好看。还有一个蝴蝶，你的也好看呀！哇，真好看呀，你的衣服！哇！我这又不是泰安子，干嘛这么使劲呢？我还以为你不要我们了呢。再见。啊！妈，啊！今天世界会，你一定要去啊！你看我这活儿都忙不过来，孩子，我哪有时间去啊？哎呀，妈妈，你一定要去啊！我求你了。那我走了啊。哎，对了，把爸爸也叫上。坐起各位，预备。坐起各位，看啥呀？快换上呀！快点！加油啊！坐起各位，预备，加油啊！于辉！
吃鸡蛋，妈妈奖励你们。走吧。哎，包大哥，你有什么事吗？徐师傅，借点鸡蛋吧。哦，我们家只有8个鸡蛋了。都借我吧。啊，哦，好的，好的，好的。老包子，把家里鸡蛋都拿出来吧。你回去吃饭。不吃。今天家里有鸡蛋吃。鸡蛋？要不把你那份给我吃？坐下。要奖励还是鸡蛋呀？我吃鸡蛋！今天太晚了，来不及送了。明天正好是星期天，你们帮我送吧。妈妈，我想吃肉。难道你不想吃吗？等库尔班节再吃吧啊。妈，过节是什么时候呀？哎，这个羊杂碎咋那么重呀？你别再哼哼了，妈妈天天扛这个呢。妈妈是大人呀。我不行了。我有个主意，你们想吃肉吗？在哪里？我来。哥哥，这样行吗？有什么不行的？我们切几节羊肠子，屠宰场的叔叔看不出来的。这件事谁都不许说出去，听见没有？谁说了，谁碰见狼。你不可靠，把这羊倌给你。如果你还说出去了，你天天做噩梦，你亲戚也不会来接你了。库尔班还没烤好呢。
bakalım ay. Ey bübüm kiyini kalgan yelim dağ Kürürme kemay. Vay Caray. Caraydı balam, Caray. Жақсы келіскен әнші боп шық балам. Ay Abibal, özдөй боп не қып жатсың тұр орнынан. Ой Абибал, сен аттың тағасын сауып бермейтін болсаң, біздің атымыз тағасыз қалды деші онда.哎，我们家就是19口人。户口登记的就是19口人，拿走，拿走，拿走。哎，还有你，快去办来。我们家户口就是19口人。那让哥哥来。哥哥，拿我的，你拿吧。
阿妮帕大姐，这次叫你来，是考虑到现在你们家孩子多，大队部决定把这套房子给你们家住。张主任，哦，对了，以后每个月会多给你们家2块8毛钱。王会计，阿尼巴大姐，你数一下，这个月的生活补助一共18块8。谢谢。不用谢，回去吧。谢谢张主任。你过来，先尿尿，然后再回家。阿妮帕大姐，哟，张主任来了。张主任，你好，你好。阿妮帕大姐，纳然的亲戚找着了，现在我要把他送回去。啊，就是个远房亲戚，但还是亲戚。大姐，我重新给你找了份工作。在库兰山里的一所小学做饭，虽然离这儿远吧，但是风吹不着，雨淋不着，每个月工资21块6呢。谢谢，谢谢张主任啊，比你在这洗羊下水挣得多。谢谢。这个活儿，张主任，这个洗羊下水的活儿，能不能过了这个冬天再让给别人？你说行吗？路过这儿一定要来看啊！嗯。再见。阿妮帕，啊，罗兰校长，昨天这里发生血崩，学校给塌了。郑同志，哎，来。这是我们民政局的郑同志。你好。不哭了，不哭了。阿妮帕，
这俩孩子是孤儿，我要带他们走，可他非要在这儿等你。阿姨，我们可喜欢吃你做的饭了。我带他们回家吧。这怎么行？我能行。妈妈让你们做，你们就做吧。给，这2碗，以后就你们用吧。那人回来了！那人回来了！那人？哪人？爸爸妈妈，妈妈，哪人？爸爸。来，孩子，坐。坐。你怎么回来了？孩子，他们知道你来这儿吗？孩子，这里饥一顿饱一顿。唉，我明天还是把他送回去吧。爸爸，我喜欢这里。妈妈，我喜欢吃你的糊糊饭。国家的补贴再等些日子才能到。表哥知道你病了，他们想暂时照顾几个孩子，你看怎么样？他们家也并不富裕，而且住在山里，离学校太远了。必须把几个孩子送过去，这样下去你会垮的。你们里面有几个可能要到亲属家里住一段日子，等你们妈妈病好了，我再把你们接回来。
Cüleyt'i. Muhtar. Dilşati.李建华。Güzeli.收拾好了，我们出发。爸爸，我以后不在海吃肉了。爸爸，以后一天吃一次，只吃半碗血吗？爸爸，不要送走他们好吗？谁说我送你们走？只要爸爸妈妈有一口气，这个家的19个孩子永远在一起。不送，不送。你涂了呢？没有啊，不是那石头的。不是那石头的，我没涂。哥哥，他们打起来了！谁涂的？谁那个？放开他！我不放！你们都是一群野猫崽子！你说谁野猫崽子？怎么了？这边出事了，回去看看吧。啊！娜然，好了，别谈了，睡吧啊。阿曼，睡了啊。好了，孩子，别哭了，睡吧。阿曼，睡。
觉。往这儿来一点，别这么挤。妈妈，一会哥哥什么时候回来呀？睡吧，都睡觉。这锅太小了，你们等一会儿，我再做一锅。爸爸抱我。保卫祖国。现在开始做广播体操，原地踏步走，1、2、1、哥哥出来了，哥哥，哥哥！妈，妈妈，我还是你的好孩子吗？孩子，在妈妈的眼里，你永远是我的好孩子。爸。不着急，都有，慢慢来。来，给你个大块的。孩子们，今天是库尔班节，云辉也回来了。平常吃的都是稀的，今天吃干的。妈妈，还有吗？妈妈，这真好吃，这叫什么饭呀？这叫玉米做饭。孩子们，库尔班节快乐！
这是我存的，吃吧，男子汉吃得多。我们都是男子汉呀！孩子们好！哎呀，每次都这么麻烦你，现在谁家的粮食都不多，咱们不能让孩子们饿着。快点揪啊！这么多年了，你下手还是这么慢。咱们呀，都没有妈妈揪的好。安妮帕大姐，这么热闹！佳怡，你来了。我们彩霞越来越漂亮了，这辫子越来越长了。阿比霍大哥你好。张主任，你好长时间没到我们家了，我还想着去看你呢。我一来就有好消息啊！政府现在正在招工，给你们家分配了一个名额呢。哦，真好啊！来，这是我们厂里面的生产车间。哎，大妈，这是工作车间，你不能进。啊！100多人里面选拔出来的。今后大家呢是3班倒。哎，姑娘，你这个辫子太长了，不符合厂里面的安全生产规定，必须把它剪掉。大家听好了啊，明天早晨按时报到上班。在家，在干什么？在家。你在干什么？这是干什么？妈，我不能让你和爸再受累了。
我要为你们减轻负担，为这个家减轻负担。我要工作，我必须要工作。妈。孩子，既然你决定要去北京了，自己要多加照顾自己呀。爸，我唯一放心不下的就是您和妈妈。大家都有了自己的工作，可你们身边的孩子越来越少了。孩子，放心吧，我和你妈身体好着呢。爸，你说我能唱好吗？你是担心结巴吗？孩子，歌声是心里的声音，跟嘴没关系。只要你用心去唱，就不会出现任何问题，啊！妈，孩子，你是从金阁里出去的，还会回到这里。记住，这是你歌声的家。走吧。不知道阿尔曼这孩子在部队里怎么样了？这么长时间也不给家里来个信儿啊！部队里工作忙吧？挨过里不小了。老婆子，你这什么意思啊？让阿尔曼去了挨根，让彩霞嫁给张建军。阿尔曼知道这事儿吗？这事我来做主。阿尔曼同意吗？同意也得同意，不同意也得同意。在一个锅里吃饭的孩子，彼此不嫌弃。
果子熟了，在树上留不住；儿女到了年龄，在家里待不住。要给他们成家。从今天开始，我当了婆婆，也成为了丈母娘。大人！没想到孩子们这么快就长大了。可不是嘛！这条河水陪了我们一辈子啊。那时我跟着大人们刚从蒙古国回到家乡。姑娘，姑娘，姑娘，妈！当年父母为了做生意来到蒙古国，生下了我。在我的记忆里，他们一直在思念家乡，总是给我描述家乡的美景，并说总有一天要回到金阁里。高下山了！我下山了。可没有想到，去那边的时候是他们两人，回来时只有我一个人了。他们却永远留在那里。是你们家收留了我这个孤儿。一晃就是几十年过去了，日子过得一天比一天好了。这锅上面不能放东西，总会有一天，孩子们会回来吃这口锅里做的饭。大锅变成小锅那天起，爸爸他总是提起我们小时候围着大锅吃饭的那些日子。我知道爸妈他们想什么。儿们，你抽个时间把这房顶加固一下吧。妈妈给你做好吃的。
一口锅养大了我19个孩子。阿尔曼走了，保住了这口大锅，在我们的心里，锅在，家就在。我已经到机场了，你什么时候回来？不管有天大的事儿，你都要放下。喂，如辉哥，库尔班，你到哪儿了？我已经到乌鲁木齐了。现在准备上火车呢，我等你呢。我马上过去。妈，这里还有我们呢，您去吧，我们会好好照顾爸爸的。库尔班哥哥说的对，妈，你就放心去吧。你要是不去的话，爸爸也不会安心的。北京，你一定要去啊！我这儿能坚持得住。接下来，我们走进一位母亲，这该是怎样的一个母亲呢？她的孩子很多很多，甚至很多没有血缘关系。这个家庭很大很大，在这样一个家庭里，该怎么样当一个母亲呢？现在我来宣读2009年度感动中国组委会给予阿里帕的颁奖词。不是骨肉，但都是他的孩子。他展开羽翼，撑起他们的天空。在他的家里，水浓过了雪，善良超越了亲情，母爱最真。2009感动中国年度人物获奖者阿里帕阿里马图。我们家上空的星星都亮了。